这个肉是是笑着的，是是笑着吐的。这桂花呢？桂花。你看，二十四孝故事的图彩图啊，这个是桂花呢，是二十四孝的，黄庭坚呢，离亲逆气，帮母亲洗尿，古代的人哦，半夜大小便就是要用那个木桶，看黄庭坚做到官员了。做了大官的，还帮妈妈洗那个尿桶，洗那个屎尿桶呢。就是没有那个霸气，没有骄傲，很谦恭、很谦卑的，也能够尽孝道的，是二十四孝之一啊，难能可贵，是二十四孝之一。这里是竹桥，西岗区竹桥。72混嘛，足球，敬上宫，敬上。